大家好，来和大家说一下冰箱上的这个温度怎么调。那数字1到7，哪个温度是最冷的，哪个温度是最低的？很多人呢都不会。很多人觉得温度越高，那这个数字它就越大。那如果这个数字调到7了，冰箱里面的温度呢就会高。温度高也就意味着呢冰箱里面比较热。如果我们把这个数字调得比较低了，调到1的时候呢，这个冰箱它里面的温度就会特别的低，也就比较冷。有的人是这样认为的。那我们还有的人认为这个数字越小，冰箱里面呢温度越高，恰恰是相反的。那这个数字越小，冰箱里面是越高吗？还是越低？今天我们简单的来看一下。大家看，现在我把这个冰箱的数字呢调到1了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冰箱几乎就不会启动，一直都是静音的状态。因为数字1也就意味着冰箱里面呢温度是比较高的，它和室外的温度是相差不大，所以这个冰箱就不会启动。我们把这个数字呢随着调大，那数字越来越大，冰箱里面呢温度就会越来越低，冰箱就会频繁的启动。因为呢数字越高，冰箱里面呢温度就会越低，这个时候我们的冰箱它就会频繁启动。如果稍微冰箱里面有一点温度增加了，那这个冰箱就会启动运行，压缩机呢就会启动运行。所以我们冰箱的温度调得越高，那调到7的时候，这个冰箱它是特别费电的。因为呢这个时候冰箱里面的温度要求很低，压缩机就会频繁启动，或者说压缩机一直都是工作的状态，根本不会停下来。那我们一定要了解清楚，这就是冰箱里面温度1到7这个数字它所代表的一些含义，以及我们这个温度该怎么调。调到1的时候它的温度是最高的，和室外的温度是差不多。那调到7的时候，这个里面的温度是最低的，压缩机就会一直工作，频繁启动，甚至可能会不停机。那这个时候我们的冰箱就会特别的费电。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。我们给冰箱调温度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根据季节的变化，不同的温度，不同的环境，再来调节我们这个冰箱。希望呢对大家有所帮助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